大家好，欢迎走进海娟美食。今天我做了好吃的发面糖酥饼，蓬松暄软，做法超级的简单，比例配方也非常的简单。有喜欢的家人们一起开始制作吧。我们准备1斤的普通面粉，加入3到5克的酵母，2克小苏打，10克绵白糖，再打入1颗鸡蛋。分少量多次的加入300克的温水，边倒边搅拌，搅拌至面絮状，加入10克的胡麻油。这个胡麻油烙出的饼特别的香。下手揉成团儿。揉成一个中度偏软的光滑面团，盖上盖子，醒发至半个小时。在醒面的时间里，咱们来制作油酥。半碗的面粉倒入盆中，加入烧好的热油，边倒边搅拌，搅拌成一个酸奶状的油酥就可以了。看一下这个油酥的状态，搅好以后晾凉备用。接下来碗中放入3勺红糖，加入1勺的熟面粉，少许的清水，搅拌均匀，搅拌成这样稍微湿一点的糖馅备用。看一下这个面醒发的状态，已经醒发的特别好了，表面有这种小气泡，里面看一下有这种针压孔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取出醒发好的面团，不用揉搓排气，从外边向里面叠加，整理一下，然后剂口朝下，撒点干粉防粘。擀成长方形的大薄片，不需要给面团特意排气，在擀制的过程中，这面团的气体随着擀制就不会排出去。擀成稍微薄一点的大面片状，面片的表面淋上我们调制好的油酥。油酥刚开始调制的过程中，让它稍微稀一点，凉了它就变得粘稠了。磨好以后，从底边给它卷直起来。卷制的过程中，一边抻拉一边往上卷，这样层次更好。轻轻抻拉往上卷，卷成长筒状。切成等份的面剂子，取过1份面剂子，两边稍微给它压紧收口，防止漏油酥。层次推进去，然后把剂口朝下，双手压住边缘处，压出一个窝窝形状，中间按压一下。放上2勺红糖馅儿，压一压更好包。右手虎口收拢，左手大拇指按压糖馅儿，包严包紧，最后尾部压一下，放在一边。1个剂子就做好了。取过1个包好的面剂子，直接压扁，擀成圆形薄饼，大概1厘米的厚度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饼铛提前预热，刷油，油热以后放入擀好的饼皮。
盖上盖子，中火烙饼。烙2分钟以后，我们把饼的表面给它刷上一层薄薄的油。然后给饼翻面。翻面以后就不用盖盖子了。烙制2分钟后，我们再次给它翻面。看一下这颜色特别的漂亮。翻面以后再烙个1分钟。1分钟之后翻面看一下，两边都呈这样的金黄色，特别漂亮。按压边缘，快速回弹，就证明熟透了，可以出锅了。看这饼的厚度，糖酥饼出锅了。看这个蓬松渲染的程度，真的是外酥里软又香甜。喜欢吃糖酥饼的家人们可以试试这个方法哟。点击海娟的头像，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。谢谢您的陪伴，我们下期见。